自秦始皇统一六国后，唯有汉朝和明朝被称为德国最正，意思是两个朝代最得民心，最具合法性。不过德国正是一方面，另一方面明朝的16位皇帝却个个都是奇葩。接下来让我们一口气认识明朝16帝。1. 朱元璋，在位31年，大明首任 CEO， 开局是乞丐，结局当了皇帝。中国2000年历史上逆天改命第一人。以前太穷，当过和尚要过饭，当了皇帝后，把皇宫里的空地都变成菜园，种满蔬菜，称得上不忘初心。朱元璋15岁那年，因饥荒和瘟疫死了全家，为了活命，他只能四处乞讨。后来觉得和尚待遇好，又剃度做了和尚，于是四处乞讨变成了四处云游化缘。25岁这年，朱元璋在老乡汤和的鼓动下投奔了郭子兴的红巾军，就此改变了命运。卓越的军事天赋很快让他成为一方首领。公元1361年，朱元璋率军进攻中原，发布了著名的豫中原檄，其中驱逐胡虏、恢复中华一句后来被孙中山借鉴了去，用作同盟会的纲领。应该说，朱元璋与孙中山当时面临的境况是相似的，所以这气势恢宏的文告一出，汉人揭竿而起。很快朱元璋就挥师北上，完成了整个中华的统一。公元1368年，也就是洪武元年，朱元璋在南京称帝，国号大明。登上帝位的朱元璋开始大刀阔斧的改革，对外有数次北征，平息内乱，平定西部，确定了对整个河西走廊的统治，并册封了15个藩属国。对内有著名的洪武之治。洪武13年，朱元璋以谋反罪诛杀丞相胡惟庸，株连勋贵3万余人，足见他的嗜杀与铁血手腕。朱元璋戎马一生，传奇而又波澜壮阔。然而天有不测风云，公元1392年，朱元璋最宠爱的孩子太子朱标病逝，年近70岁的朱元璋迎来了他此生最沉重的打击，这是他最优秀也是最倚重的儿子。无奈之下，他只能将皇孙朱允炆立为储君，并在临终前发动蓝玉案，血洗武将勋贵集团，为孙子的继位铺平道路。2. 朱允炆，大明第2任 CEO， 在位仅4年。他崇尚儒家思想，欲行仁政，却看不惯叔叔们手握兵权，1年时间削了5个亲王，终于把他的四叔朱棣逼反了。建文4年，燕王朱棣攻入南京，南京宫城内燃起熊熊大火，朱允炆就此失踪。建文帝朱允炆的下落是明朝4大悬案之首，官方说他被烧死了，民间普遍认为他出家当和尚了，也有人说他逃到南洋了。所以后来朱棣派郑和七下西洋，据说就是为了寻找朱允炆。3. 朱棣，大明第3任皇帝，在位22年，平时倡导大臣要敢说真话，但如果听见大臣说起建文帝，就会大开杀戒。燕王朱棣是朱元璋第4子，继承了父亲的军事才干，数次出征漠北，攻打蒙元残余势力。他本是一个戍边藩王，可随着太子朱标逝世，他的野心开始滋生。在朱允炆着力削藩之后，他的不满达到了顶点，于是起兵成功推翻建文帝，自己当了皇帝。朱棣是历朝历代以来争议最大的皇帝之一，其争议不亚于始皇。有人说他暴虐无道，谋权篡位，有人说他封狼居胥，开创永乐盛世。但是不管怎么说，后世都无法否认，朱棣比朱允炆更适合当一个帝王。他在位22年，设内阁，迁都北京，5次亲征蒙古，征服越南，命郑和下西洋，编撰《永乐大典》。可以说，今天我们对明朝最鲜明的印象，全部来自朱棣。朱棣似乎一生都在向父亲证明，他也可以做个好皇帝。为此，他不惜以身犯险，5次亲征漠北，就连驾崩都是在北征的归途。4. 朱高炽，明朝第4任 CEO， 在位仅10个月。不出意外的话，可以拿下在位时间最短的明朝皇帝称号，但不出意外是会出意外的。朱高炽在位期间勇敢地为建文帝翻案，他自己却因为贪吃，胖到连翻身都难。由于朱棣常年在外征战，所以太子朱高炽实质上已经监过20年，并用这20年证明了他是个有能力的好皇帝。朱棣的永乐盛世大半得益于他的功劳。5. 朱瞻基，
大明王朝的第5任 CEO 朱瞻基最著名的称号是蟋蟀天子，因为他十分喜欢逗蛐蛐，但少有人知道他还是扫黄打非办事处处长，最喜欢现场扫黄，接到群众举报后就快马加鞭亲临现场，并且还会让记者记录下历史的一幕。因为爱玩，他被很多人误会为昏君，其实不然，帝王该有的手腕、魄力，朱瞻基一样不少。同样是王叔起兵造反，建文帝软弱可欺，可是朱瞻基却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平定了叔叔朱高煦的叛乱，又几次率兵攻打蒙古，军事上取得了很大的胜利。朱瞻基36岁英年早逝，在位仅10年，虽然成就斐然，开创了仁宣盛世，不过错处也同样明显，放弃安南等大片土地，开启了宦官干政的先例。最大的罪过则是给明朝贡献了一个叫朱祁镇的好儿子。6. 朱祁镇，史上唯一当过2次皇帝的人。如果说朱瞻基开启了宦官干政的先河，那朱祁镇就为大家演示了为什么不能让宦官干政。在朱祁镇眼里，太监就是自己的干爹，天大地大不如宦官最大。王振就是他最信任的太监，什么重要决定都让他的王老师做主。当初蒙古大军入侵，王振一声令下，朱祁镇马上率领20万士兵打入敌人内部，结果就是土木堡之战被打的那叫一个惨，精锐全军覆没，明朝中坚力量被打掉一大半，他本人还被人当人质扣下了，甚至被俘虏期间，他还去城门底下命令明朝守军开门，放蒙古人入侵，被称为教门天子，遗臭万年。不过另一方面，他人格魅力却十分强大，把看押他的蒙古军2把手都变成他的粉丝，哭着要求释放他。最后他成功回到了明朝，被弟弟朱祁钰软禁7年后，发动夺门之变，再次登上皇位。朱祁镇在经历了被俘、软禁、重登帝位，人生大起大落，而此刻的他才不过30岁。在之后的日子里，开始勤务政务，努力学习做一个好皇帝，还下令废止了殉葬制度，这成为朱祁镇最突出的功绩。7. 朱祁钰，大明第7任 CEO， 是在蒙古瓦剌兵临城下之际被赶鸭子上架的，因为太苦太累还要打仗，拒绝做皇帝。不过后来哥哥朱祁镇从蒙古回家后要他让位，就把哥哥关了7年。朱祁钰在位期间重用于谦，整顿朝政，使大明重新步入了正轨，可以说是一位力挽狂澜的就是皇帝。景泰3年，他不顾众臣反对，执意废掉太子朱见深，改立自己的儿子为太子，结果没过几年便夭折了。此刻储君之位空悬，朱祁钰每日忧心忡忡，一边忌惮着同样在皇宫的朱祁镇，一边忧虑自己后继无人。很快朱祁钰的担心就成为了现实。景泰8年，太上皇朱祁镇在石亨等投机者的拥护下发动宫变，史称夺门之变，朱祁镇重新登上帝位。同年，朱祁镇处死于谦，并废了朱祁钰的地位。8. 朱见深，明朝第8任 CEO， 脾气特别好，大臣说错话也不发火，不打人，只是叹气不讲话。还是姐弟恋爱好者，爱上大17岁的宫女万姐姐。据说这位万贵妃也不漂亮，反倒身形魁梧，是个女壮士。因为父亲和叔叔的皇权之争，他被两立为太子。随着父亲的大起大落，他在皇宫里的生活也一直处于水深火热中。由于精神压力太大，还落下了口吃的毛病。朱见深上位以后，平反了于谦的冤案，并肯定了景泰帝朱祁钰的功绩。这件事情让他赢得了朝野上下的一致认可，可见他有一颗宽大包容的心。朱见深对内温情，对外却十分强硬，一度将女真打到濒临灭族。这也是为什么称朱见深在明史里不受待见，因为明史是清朝人编的。9. 朱佑称，明朝到了后期，皇帝们什么都做，就是不做皇帝，但朱佑称却是少见的明君，勤于公务，不近女色，从不迟到，主动加班，还是著名痴情专一好男人，一生只爱也只娶一位女人。除此之外，他副业才是当皇帝，主业竟是位发明家。他热爱搞发明创造，用动物硬骨头和猪鬓，在1498年发明了世界上的第1把牙刷，是当之无愧的爱牙形象大使。最后他因为太过勤政，
积劳成疾，年仅36岁便驾崩了。10. 朱厚照，大明第10任 CEO， 因为姓朱又属猪，敕令全国不准杀猪、喂猪、养猪、吃猪，但他自己还是继续吃猪肉，可能因为猪肉太好吃了。因为他爹搞一夫一妻，所以朱厚照不费吹灰之力成了唯一的继承人。从小众星捧月般长大，很快便荒芜学业，整日沉溺于女色中。从继位后第2年，也就是正德2年，一直到正德15年逝世，他一直住在豹房，从未上过早朝。他聪明至极，学精通葡萄牙语、阿拉伯语等8门外语，却从不把聪明才智放在治国上面，一生只能用天才少年、荒唐至极来评价。11. 朱厚熜，尽管朱厚照荒淫无度，却没有一个子嗣，最终大臣们只能选了朱厚照的堂弟继承皇位。于是兴王世子朱厚熜就成了大明第11任 CEO， 也就是历史上大名鼎鼎的嘉靖皇帝。他热衷修道炼丹，20年不上朝，但每天都要撸猫，还给他们上封号。因为翘班太久，后来的大臣甚至不知道皇帝长什么样了。不过即位之初，嘉靖也干过一些好事，他整顿朝纲，推行新政，并对宦官严加管制，裁决锦衣卫3万余名，史称嘉靖新政。但是嘉靖到执政中期，逐渐丧失了进取之心，变得喜怒无常，乖张暴戾，而且整日迷信丹药，采少女精血炼丹，数千名少女被召入宫，过着非人的生活。嘉靖21年，忍无可忍的宫女发动了人淫宫变，趁嘉靖帝熟睡之际，企图勒死皇帝，但由于太过于慌乱，并未成功。事后涉事宫女、妃嫔全部被凌迟处死。经历此劫的嘉靖帝不仅没有幡然悔悟，反而更加变本加厉地沉迷丹药，身体每况愈下，于嘉靖45年去世了。12. 朱载际，大明第12任 CEO， 在位6年，沉迷女色，曾一度找户部借款，想给后宫的老婆们买珠宝首饰。户部很硬气地回复：你买可以，钱我不借。朱载际好的一点就是他虽不管事，但也不乱来，好在他运气不错，执政期间贤臣辈出，诸如张居正、谭纶、戚继光等，他就把国事放手给这些臣子，明朝反倒迎来一次国力的上升期。13. 朱翊钧，万历皇帝朱翊钧是大明第13任 CEO， 也是最著名的叛逆少年。从小被母亲和老师张居正严格要求，天天早起读书学习。继位后下令整顿学校，召回天下书院，裁减学生数量，狠狠出了一口恶气。他是明朝在位时间最长的一位皇帝，然而在位48年，其中28年都不上朝。清朝有人评论：明之亡，不亡于崇祯之失德，而亡于神宗之怠惰。14. 朱常洛，前面说朱高炽有望竞选大明在位时间最短的皇帝，然而他的对手却更加强大，在位仅1个月。作为大明第14任 CEO， 朱常洛有一个悲惨的童年，从小得不到父亲关心，战战兢兢熬了39年，终于当上皇帝，高兴地玩起了多人运动，纵欲无度，1个月后吃错药挂了。15. 朱由校，在位7年时间，朱由校重用魏忠贤，执政后期不理朝政，将大权全部移交给魏忠贤，而魏忠贤独揽大权，专断朝政，彻底将大明推去了万劫不复之地。明朝第15任 CEO， 在位7年，爱好木匠活，经常和工匠们一起干活，还嫌睡的床太笨重，自己发明木质折叠床。提到朱由校，不得不提到魏忠贤，因为他没干过一天本职工作，把朝廷上的所有事都扔给宦官魏忠贤打理，导致明朝宦官与文官的矛盾空前尖锐，开启了令大明万劫不复的党争之路。16. 朱由检，崇祯皇帝朱由检是明朝最后一任皇帝，在位17年，他的脾气很暴躁，究竟多暴躁呢？修大殿的巨石卡在城门外进不来，官员请示问怎么办，他生气地回答：石头不听话，重打60棍。此时的明朝已经风雨飘摇，崇祯又是如此刚猛不知变通的性格，于是二者相互成就，死得更快了。崇祯一生发了6次罪己诏，然而每次出事都要甩锅大臣，更因多已处死了袁崇焕等大批有能力的臣子，
却在临终前大喊诸臣勿震。崇祯17年，李自成攻入北京城，崇祯帝吊死在眉山一棵歪脖子树上，一代传奇王朝至此终结。